谭维维最新时尚大配曝光，色彩单一但视觉冲击力极强，用黑红的基调展现了破茧重生的过程。黑色的茧和眼泪充满故事性，谭维维身穿独特剪裁设计新年红大衣，衣身上的黑色珠串点缀时髦又很有个性，让纯色的红大衣不显得单调。红色大衣腰部做了收紧处理，凸显腰线又能勾勒出身材，时髦又显利落，整体造型简约有型，散发着独特的高级时尚气质。另一套造型的谭维维穿衣风格也很大胆，特别的开放，一袭黑色的流苏长裙凸显出身材的曲线，长长的裙摆也难掩尤物身材。它的设计也非常的有特点，裙子下摆的层层叠叠的流苏个性十足。谭维维穿紫色的西装外套搭配黑色打底，这套造型的亮点在于妆容，在眼睛上贴的黑色装饰仿佛是哭花了妆容的感觉。谭维维此次以另类穿搭诠释自我风格，个性十足。喜欢就订阅呗。